可以参考那个云端白板上面的第二页啊，这边就有 MID 啊，特别说就把这个公式，这个公式基本上就是刚刚那个 index 做出来的，你贴到这个位置。那另外我们补上的部分就是这个 len 啊 ，d 特别说一前面一定要加这个钱的符号，啊这个把它加二，加二的话就是冒号的后面那个字开始算起。那99的话哦，就是后面的字全部要一定就是要大于那个总字数，好才有办，一定要大于。然后那你想说999也可以啦，这边也不需要太大，反正就是一定会大于那个总字数总数就可以了。OK 哦，好，那做完之后的话，接下来哈，我们就来看一下这里面的话，基本上用了几个函数，你会发现啊，从里面哈算起哈，这边一个。两个啊 ，colon 跟 row 对哈，然后呢，三个用 index， 四个 len， 五个用 mid， 哇，你会发现啊，光这一题里面啊，等于是要把五个函数啊，把它结合在一起应用，你才有办法做出你要最后的结果哇，实际上已经算是够复杂的了，哦，甚至啊，你会发现啊，在很多工作上面哦，可能甚至超过五个都有可能。啊，你要怎么样可以很快的哦？不管几个，你可以很快的把这些公式哦，很快的把它组合起来，然后并且正确的啊，可以输出结果，然后得到你所想要取得的资料。这个其实就是 Excel 哈，它稍微困难的地方啦。不过你也说不能说完全困难，因为其实这是需要一些训练，也就从每个函数里面到底能做什么，你才就是要去了解它，然后进而的话要了解什么，如果你是多公式的话，特别是一定也不是一次做完，像我们刚刚呢至少做了三个阶段，第一阶段就用 colon 跟 row， 那这个第一阶段，第二阶段是再加 index， 第三阶段呢才是用 mid 加 len， 所以也做了三次才完成，所以也就是说如果将来你有很复杂的工作，记得你不要说能够一次性的把它完成，几乎不太可能，而且即便可能哈，也很容易把这个公式输入错误。OK 哈，所以这一点要特别小心。那这里的话呢哈，可能有一个地方可能要特别小心哈，就是说，如果像这么复杂的公式哦，反而我比较建议哈，你干脆用 VBA 来写，反而会变简单一些些。怎么说呢哈，我demo 给各位看了，像刚刚的结果，如果我们用那个 Excel 里面的函数写成公式是这样子，但是如果说我今天呢用的是 VBA 来撰写的话，我大概跟各位讲清楚，清楚很简单，用 range 就可以， range D2 到 G9 点 clear contents， 清楚了，那把资料切过来的话呢，当然我可以用人事分栏按这个按钮按下来，结果就过来了。但是这里的话特别注意哦，我们这个人事分栏不是叫你把这边的公刚刚的公式贴过来哦，不是哦，而是真的可以哦快速的完成这一件事情。那反而用那个 VBA 来撰写程式哦，相对于刚刚的方法可能还比较简单哦。怎么说哦，我大概叙述一下让大家可以了解怎么做了哦。首先第一个哈，那这程式哦，我们来看一下。首先第一个一样呢，你要先切到 Visual Basic， 第一步。第二步的话呢，我们一样怎么样？一样插入一个模组，然后输入什么呢？输入所谓的那个人，你就 Sub 人事分栏 Enter。OK 哈，那接下来的话如何撰写了哈？如果将来期末考试哦，如果考到这一题的话，那你就怎样？就套用那个公式吧，那怎么样写这个程式比较简单一些些哦？基本上呢，第一个你按个 Tab 键，先叙述一下，叙述什么呢？叙述哦，这个范围从哪一列到哪，你将来要输出的列范围在哪里？基本上哦，应该是 for i 等于多少？2到9。然后 for j 的话呢，基本上就是看它现在的栏是第几，是 数字哦，不是 d 到 g 哦，是4567，有没有4到7？那写的方法有点套一个公式，你先把这个范围先设定好 ，for i 就列等于第二列到第九列哈、哦，这个范围先打两 enter 两下，打一个 next。那 j 的话呢，就是第4到第7，所以你就把这个
把它这个，我是拿上面复制来改，比较快啊。For J， 哦，那我习惯用 J 来当成是栏数哦，当然不是说一定只能用 J 哦。如果你不习惯，你可以改一个名称都没关系。四到七，那这个时候的话呢，它有点像把这个表格帮你框起来了。那框起来之后的话，特别注意哈，接下来呢，前面你如果打一个 sales， 哪一栏哪一列，第 I 栏逗点追列的话，那就指的是什么？指的就是说这一个范围的所有储存格，它会一个一个的帮你怎么样去处理。那处理的话呢，后面你可以加一个等号，等号等于什么呢？哎，等于你要抓 B 栏这边的资料。那特别注意哦 ，B 栏的资料哦，我们可以用什么了？你可以用 range 啦哈，或者你可以用什么？用 sales 其实都可以啦。我这边用 sales 好了 ，sales。我如果要指向哪个储存格呢？这个储存格，我要把这个储存格的资料帮我丢到这边来。那这个储存格怎么去指向它呢？哦，特别注意，我们前面不是讲过哪一列？第二列哪一栏 ？B 栏有没有？所以你就把讯息key 上去就可以了。哎，哪一列？第二列，逗点哪一栏 ？B 栏。好，但如果你现在哈，假设输出这个应该公式应该都可以理解吧？这个前面我们写蛮多的。如果你现在直接执行的话，它会变成怎么样？哎，全部你会发现哦，它等于是把这个储存格全部通通都丢到这里面的，有没有？我先把它点两下了，有没有？全部每个都是丢这个。那不对啊，我应该是怎么样？哎，如果当我就是程式跑第一个的时候呢，跑一次的时候，那我就这个数字是 2， 可是下一个应该变 3， 下一个变 4， 直到呢最后一个应该是33吧。哎，那所以啊，这边的话只要做一件事情，可以让那个2这个数字啊，可以只要跑一次它就加 1， 跑一次就加 1， 就是2加1变 3， 3加1变4的话，那最关键的地方来了，好，特别注意哦。一，你可以在第一行的地方按 Enter， 然后按个 Tab 键，这边打个 K 好了。K 等于多少？等于就是这个数字，等于2。好，你就把2这个数字呢，把它打上去。然后呢，你就要把这个数字哈，这个2改成什么？改成 K 就好了。但问题来了哦，你现在执行哈，它基本上还是K， 因为一直等于 2， 所以一直还是抓这个。那如果我希望呢，当它第一次输出之后啊，第二次呢就变成让它加1的话，那我可以在这个下面这一行打一个什么，让它加1之后存回去。哎，我觉得这边有没有写过类似的程式 ？K 等于什么呢 ？K 加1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哦，哎，这什么意思呢？意思就是帮我把本来的2没有加了1之后再存回到前面去。啊，这个等于特别重要，不是那个你们理解的那个以前数学那个等于哦，是指的是什么？把后面的结果计算完之后帮我存到前面去。所以呢，如果2哈，它假如说这个第一次是2啦哈，啊，如果2变 B2 嘛哈，从这边抓 B2， 那如果下一个的话呢，它就跳下一个之后，它就变把2加1存到那边3了，所以再来的话就变成是抓下一个，啊，抓 B3， 抓 B4， 以此类推哦。OK， 那我们来看一下，如果程式这样写完之后的话，再把它run一下，执行一下，哎，你会发现哦，结果呢就大致上完成了，有没有？甚至我觉得哈，这个地方如果你会写 VBA 哈，甚至会比刚刚那个用那个里面的 Excel 函数哦，感觉又好像更简单一些些啦哦。如果你会写 VBA 的话，那可是问题来了，哎，最后好像还是有个问题，什么问题呢？它这个前面我们刚刚还要用密的去切割嘛哦，哎，这边一样的问题。那所以如果你最后呢，假如说你希望哦，把这个前面的部分切割的话，其实你可以用类似刚刚的这个Excel 里面一样的概念哦，什么概念？你可以在这个资料，这个要输出的资料前面加一个 mid， 前括弧，跟刚刚一样嘛，把资料带过来给他，逗点，几个字，哎，
几个这个从哪个字开始？哎，那我们可以怎么去抓哪个字？抓这个的前面的字。所以我可以怎么样？我可以哈、哦、用那个 LEN， 所以这边一样用 LEN 啊。最难的部分哦，前括弧就后面这个，刚刚是一个 D 锁一嘛哈、哦。那如果你在写 VBA 的话，你可能要写成这样 ，Sales 哪一列固定第一列，哪一栏你就打一个不固定的栏数就追。OK， 那为什么是追哈、哦？你会发现哦。如果我第一次抓的话呢，那 J 是4嘛，所以就是指的是这个，好，有没有啊？一都固定哦 ，OK， 所以指的就这个。那下一个 J 的话呢，那就是4变5，那5的话就变下一个，那再下一个有没有？以此类推。那可是一不变的话，它永远都抓它上面的那个列啊。其实道理哦，跟我们刚刚用怎么了？用那个 D 锁一个一哈。其实概念是一样的，只是说在 VBA 你必须要写成这样子 ，OK 哈、哦，好，那再来的话后面加多少？加2，有没有一样的道理？逗点，然后加几个字？99嘛，有没有？凑括弧一下，这样子的话呢，程式，哎，看一下有没有哪个地方漏掉？哦，后括 LEN 有没有？有前括弧，没有后括弧，所以一定要在这边后括弧补一下，哦。不然的话，程式就错掉了，有没有？这个的字数啊 ，OK， 好，那再把它 run 一下，给各位看一下执行。哎，这个时候的话，结果就大致上完成了。啊，当然，如果说你要让它自动调整栏宽，有没有？像我们刚刚是选点两下哦。啊，如果你想要自己再写到程式里面的话，其实你可以在这个 end sub 上面哦，再写一个什么叫做。哪一栏呢 ？Columns，C O L U M N S，Columns 哪一栏呢？第一栏到 G 栏，帮我自动调整栏宽。那你就是啊，再点什么呢？它后面有一个方法叫 Auto， 应该叫什么 ？Fit 吧，哈 ，OK，Auto Fit， 自动调整栏宽 ，OK， 移开我看，哎，对 ，Auto Fit， 这个那一栏哪一栏呢？Columns 指的是栏的物件啊，第一道区自动调栏宽。那这个地方我们来试一下执行，哎，自动调栏宽了，哇，大这样的话呢，我们程式就写完了啊。所以你会发现哦，如果刚刚用那个公式哦，不见得占得到便宜哦。有的时候像这种比较稍微复杂一点的事情哦，反而怎么样？你用那个。VBA 来写哦，有时候反而好像似乎变简单了，所以未来哈、哦、工作里面越复杂的事情越适合用 VBA 写，简单的事情可以给函数来做了，但复杂的事情当然我建议就用 VBA。啊，最后的话还会需要一个清除的按钮，那清除的话就打一个 sub， 然后呢名称也需要清除，好 ，Enter 一下。那范围的话就用 range， 清除的话最简单的方法了，你可以用 range 范围，哪个范围呢？跟他讲说哦 range， 然后呢，请你帮我把 D2 有没有 D2 这个从这边到 G 的9 OK 冒号，哎这边打错了，双引号 D2 冒号到 G 哈、哦、的9，然后呢后面加一个什么清除的话就是你也可以等于空的啦，这样也可以。或者另外一种写法是吧？点 clear 就是清除 ，clear contents 的内容哦，清除它的内容。哎，这样子执行 ，clear contents 清除了 ，OK 哈、哦。所以这边的话哦，请各位试试看哦，这边执行好、哦，然后这边清除啊，最后的话呢，请各位自行再做两个按钮。哎，感觉还蛮好的，有没有？按下去，自动事情就做完了。只要前面的资料更新了，后面的部分的清除，哎，重来了又 OK 了。所以哦，如果说你工作里面哈、哦、一样的道理啊，如果没有这个，你不会跟你会哈、哦、做的时间差，我想哦真的是十万八千里。所以你会发现职场上很多人每天一早就是忙忙忙，哇，好忙，一直忙一直忙，忙到下班还在忙，哎，他都没有一刻喘息耶。但是呢，他也。可是你想说，哇，他的效率一定是非常好，哦，不是，可能他做到下班的时候，还没有我随便做个几分钟，
所做的时间还来得多。OK， 这种事情哦，反映在很多地方上。因为我后来我毕业之后，博班毕业之后，曾经到公务机关上过班，然后呢，我那个心得是哦，真的是非常的轻松，因为我的主管会认为说，哎，你这个事情怎么，我交给他的时候，他觉得说很讶异，他说啊，你怎么这么快就交给我了？哦，他还怀疑我，因为我真的已经做完了。后来我想说，好吧，那我就拿回来。他意思上说，你三天之后再拿给我吧。哎，真的，我三天之后再拿给他，他还是觉得我给他的时间太快了。我想说，好吧，那慢慢。所以你会发现，那我已经做完了，那你能叫我怎么办呢？所以我那时候时间真的超多的，每天都做什么？所以我在网络上写了大概上千篇的部落格文，都是那个时候写的。因为没事嘛，那我能做什么？我就练技术嘛，然后看点书嘛。哦，然后呢，就写一些文章嘛，然后不然就上班的时候拍个影片，如果老板不反对的话，当然你也不能太高调，所以那时候其实哦，时间真的还是太多了。OK 哦，啊，其他的同事怎么样呢？其他同事也，我刚刚跟各位讲了，每天就是一直忙，一直忙，一直忙。那我真的还蛮想要帮他一下的，可是有时候你也不能帮太多，因为帮太多变，这就是变你的事情了。所以我就在最紧要关头的时候哦，适时的帮他一下，哇，他觉得感恩戴德。他每次看到我的眼神都是，说不出来的那个感激吧。哦 ，OK， 但我不知道，我其实我也没帮什么忙了，我只是说我可以适时的伸出援手。哦，哎，所以我觉得啊，学一些这方面的技术哦，真的对我未来在职场上面真的存活啊，真的是帮助非常的大，而且啊，工作起来整个就是非常轻松愉快。哦，然后对未来我觉得充满着希望，何乐而不为？OK， 那当然变成一个正向的循环，我就会更希望说，我有时间我可以再学更多的技术。OK， 那因为是这样关系啦，所以我觉得这是非常愉快，所以正向循环，我一直学习，一直学习啊，一直写部落格，一直拍影片，所以因为这样的关系哦，欸，就有很多地方就纷纷邀请我去授课啦，或者是到处讲学，那觉得蛮愉快的。哦，啊，但是有时候我不见得一定都会接啦。OK， 像原始很早以前我就来这边教这个课程，所以我一直觉得，欸，好像有一点使命感。哦，那前个学期吧，哦，就突然接到一封信件，是我之前也另外一个母校，就是台湾师大，哦，他 有一位主任还是院长这样写信问我说，欸，他看到我的网络上很多东西，他说可不可以诚挚的邀请，哦，我到台师大去授课。我想想，嗯，因为第一个想法说，因为是自己的母校，哦，好像需要有一点，因为你知道，其实现在在大学里面兼课老师哦，钟点费真的是只是有点太低了。但前提我不是考虑到这一点，我考虑到啊，其实如果有机会的话，可以回母校哦，回馈一点也不错。虽然我回去不是教我的本科的东西，他还是因为我教这个 VBA 的东西，哦，不过我觉得也是还蛮愉快的，感觉好像很多随时都有新鲜的事情。因为我跟我老婆讲说啊，老婆又有学校找我去授课，她觉得啊，对，也是一种愉快的经验吧。因为像我从毕业之后啊，基本上就很少是找工作的，基本上是工作来找我的。讲的好像你太，算了，我刚刚讲的可能要说一下，我的意思说，很多因缘际会都是很巧妙的，但前提不是说都是天上掉下，而是说我是真的有做一点事情，哦，然后才有这相对应的机会啦。所以我跟各位分享这一点 ，OK 哈，哦，把画面先还给各位哈，哦。那请各位今天的练习部分哈，哦，就是把今天这一题哦，包含两个东西哈，一个是用 Excel 的五个函数，哦，做出结果。那第二个的话就是用 VBA， 那 VBA 的部分的话，我有两个按钮，一个是人事分栏，一个是清除哈。云端上好像有这个程式哈，所以请各位试试看哦。